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来工地上修一台空调，一台海尔的空调。它这个是开个5到10分钟就自动停机，不管是制冷还是制热都会停机。现在我马上准备把它拆开，你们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是要把机器拆开，看一下里边零件怎么样。现在我们把它的管温的探头拿出来，还有那个感温的也拿出来，两个都拿出来看一下，测试一下。现在用万用表量一下，看一下是否正常。现在正在用万用表量那个两个温空气，看一下。现在我们用这个量完以后，两个都没有问题，都是好的，可能是主板坏掉，我们马上换一套新的主板上。马上我们换成这种通用版，因为这款机型也比较老了，所以换成这个通用版就可以了。马上把这个旧板子把它拿下来，换上我们这个新的。现在旧的拿下来了，这个可能年数比较多了，所以它有点不冷光了。把我们那个新的换上。这个本来我们以为是那个温空气坏掉，但是后来发现。量了一下，是主板上面过个几分钟，主板自然就停电了，像没电了一样。然后是主板坏掉。现在经过10分钟的改造，主板换上去，我们准备插电试一下。现在开始试机，现在也换成了这种新主板的遥控器，之前那个遥控器不用了。现在正在调节挡风叶的上下是否运行正常，正在运行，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已经试过了，机器运行一切正常，把它恢复原样，装起来。现在把外盖装上去。现在我们来到外面，空调运行一切正常。现在空调装好了，我们马上准备回家了。现在收拾回家。就是这样一个工地，他们全部都是开这个大货车的。现在空调装好了，这个修好了，我们也把它装起来，然后走了。这个是因为它一个主板坏掉了，所以没办法，只能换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对我的视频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帮我点个关注。有问题的话，也可以私信我，评论也可以。我们下一期见。